好，那不止台湾啊，其实日本现在呢也是非常的紧张。为什么？因为中俄呢是再度联手了。中俄两国的海军在今日起在青岛附近的海空域举行了海上联合2026的联合演习，而且演习结束之后呢，还将赴太平洋相关的海域联合巡航。那俄罗斯海军参演舰艇编队呢，也在昨天抵达了山东青岛，双方参演的兵力，目前已经集结完成了。甚至在今天中午的时候呢，中国解放军的海军还宣布啊，以一艘战略核潜舰在太平洋相关公海海域来进行潜射战略导弹试射。那么专家就推测啦，这个战略核潜舰应该是094A 型这个弹道飞弹的核潜舰，发射巨浪3的潜射弹道导弹的。好，那不仅仅是他们两方跟俄国的进行的巡演，这个央视现在还去呛日本说日本啊，你动作频频，竟然呢想要去买什么？买这个远程的巡弋隐形飞弹说呢。因为这个小泉经常说啊，这个美制的战斧巡航导弹，还有挪威制造的联合攻击导弹，已经开始交付给自卫队了。所以央视就呛日本了，说：“你为什么要买这些导弹？你想要搞偷袭吗？”好，但是其实呢，在自己国内里面呢，反战的氛围还是非常的强的。我们来看到，在周六的时候呢，这个日本的民众啊，就在东京的高原寺车站外头举行集会，抗议谁？抗议高市早苗政府修订了3份安保文件，以及持续扩军。而且示威者也表示啊，说日本政府一直增加军费开支，还要在冲绳新建导弹基地，并阻止准对战争所以他就觉得我们的日本人民应该站出来阻止高市政府。好，那为什么不希望跟中国为敌呢？好，最影响最直接的就是什么？就是中国不给你稀土了嘛。好像是现在我们来看到，去年10月开始，中国就一直停止向日本出口这个氧化铧，那停1个月之后呢，又停止向日本出口氧化其他的这个稀土。好，所以呢，自2月以来呢，中国已经停止了所有的这些钨粉啊，还有碳化钨等等的哈。那日本怎么做呢？他就开始去回收磁铁项目。从哪里回收啊？从这个报废的产品，像是呢这个冷气机呀，三菱电机也宣布啦，什么这些设备啊，我们不要浪费，通通都拿出来回收，我们就可以拿到了一些稀土元素。好，但是此举呢就被中国笑称根本就是异想天开。好，你这样子搞到国内也不高兴，出来跟你抗议，然后稀土也拿不到，那你美国他们有跟着你一起去反中吗？看起来美国跟印度都没有打算跟着你玩。先来看到印度的部分啊，印度财政部在6月24号发布命令显示啊，已经允许了4家在当地设厂的大陆电力设备制造商去参与关键电力项目的招标。这个是自2020年边界冲突以来，新德里一直要求大陆投标企业在参与任何标的之前，都必须要向政府专门委员会来注册，来获得政治安全审批。结果现在呢，它允许了好，不仅如此，我们来看到美国是怎么样呢？原本它在6月8号将阿里巴巴列入在美国营运的中国军事公司名单。结果阿里巴巴6月23号提起诉讼，6月30号的时候动议要求移除游说禁令，结果美国联邦法官呢周日就下令要暂缓执行针对阿里巴巴在美聘请专人进行游说的禁令。好，那这个禁令呢生效时间长达60日。甚至现在大陆的学者也说啦，说现在中美关系已经出现了一个新的稳定的互动模式了。说什么呢？说中国比过去是更敢亮剑的，那一出牌就要达到美国的痛处。当前的美中关系是靠一种新的互动模式，是什么呢？美方打一拳，那么中方呢就必定要回击。所以现在中美都已经走向新的互动模式了，是谁还傻傻的站在第一线去抗中呢？我们来请教亮哥。这个中俄联合，它叫战备警巡这一次真的是不太一样因为中国出了10架飞机有4架轰炸机，6架战斗机，而且随行呢还有空中预警机
还有空中加油机啊。那俄罗斯大概出动了5架飞机啦，那双方就是从朝鲜半岛下缘了，然后就一路绕到日本的最南端4国，然后绕过4国之后再往上，然后开到关东地区了，啊，所以小泉进次郎就是日本的防卫大臣嘛，说这个是空前的对日本展示威力啊，因为我跟你讲啊，这个是2019年中俄联合军演啊，我们讲空中的啦，这个是第11次。那2022年之后就每年有2次啊，那这一次特别不一样，这一次有加上了战术编练，哦，就是说它是有配，就是说不是过场而已的，它派出来的武器是有的是要侦察的，有些是要管控的，有些是要打击的啊。那空中加油机还有空警500都出来了，所以简单讲，这个叫做它就是随时可以进入真正的战争状态，就它是有战术编队的啊，所以日本当然会紧张啊，说你干嘛对我这样？那因为这个时间刚好是美国跟日本做那个勇敢行动啊，也是军演啊，所以就有点是冲着你了，就中俄对抗美日了。美国也蛮紧张的啊，美国 F-35A 有升空警戒啊，韩国也出了1架 F-15，那其他都是日本啊。那这个现象，我认为只会都越来越严重了。为什么？因为日本一天到晚在装飞弹嘛，而且他装的飞弹大部分是长程的，战俘，所以理论上啊，你打得到中国也打得到俄罗斯啊，所以俄罗斯也要做动作啊。那至于这个回收空调是这样啊，这个是三菱电机，因为三菱电机现在被中国大陆列为制裁的重点嘛，所以三菱电机就拿不到稀土了。那它这样的一个回收啊，把那个压缩机出来回收，那大概可以弄出大概1/3的铝啦，一个金字边一个女生的女啊。那大概就可以减少对中国稀土依赖，减少1/3。就不是没有用，还是有用啊。所以你也不要笑人家啦，不无小补啦。本来就是有这种旧的东西的回收嘛。那三菱电机就是从空调来回收那个压缩机里面的铝啦。那因为铝就是重稀土，中国全面禁止出口到日本所以三菱电机当然有危机感嘛，所以人家这样做是完全是合理的啦，完全是合理的啦。那至于中国跟美国这个战略稳定关系有没有这么稳定啊？其实我觉得这还要看啊。我坦白讲啊，我认为川普回去美国之后，大概1个半月了嘛，其实双方关系还是蛮紧张的。你没有看到美国科技战一轮加一轮吗？那中国大陆对美国的大豆的订单，据了解啊，目前只有20万吨。照理讲，他下半年要买1500万吨呢，差这么多，才会符合全年的需求是2500万吨嘛。中国大陆上半年买了1000万吨，可是川普回去1个半月了，中国大陆只下单了20万吨啊！我觉得这个充分显示出他的不满啊。那你可以看到王毅嘛，王毅后来不是对卢比奥又说了一次重话又来了，台湾是重中之重啊，美国务必要谨慎啊，怎样？我觉得他对于这个，对于美国目前对台湾的处理方法啦，显然还是不满的啦。比如说，川普回去之后，古立言也发言了。那中国大陆不是只有王毅跟鲁比欧讲话，那国台办还出来骂古立言呢，直接影射不是吗？说他是阳奉阴违你根本跟川普就不一样嘛。那到底谁代表美国呢？
这个大概只有 Ross 可以回答。好，不过我们先来请教这个张燕婷将军啦。现在印度跟美国是不是只剩下了一个嘴上抗中？这日本真的是最认真呢？请教张将军。这次环太平洋军演，日本也是派了军舰，从这个6月24号到7月31号，他们集成了一艘这个美国已经报废了2栖突击舰，那集成了一艘，这个换句话说，这个是火力演习实弹。把这个军舰集成，那中国大陆是不是拿这个094的核动力的弹道飞弹潜舰，刚好也做来一个试射呢？也要试射啊，它这个是不是也刚好利用这些时间来做试射？这边做环太平洋军演，那中国大陆呢，它这个时候演习的强度也增加，那是不是来试射个巨浪3？巨浪3可以打到12000公里。我们知道2年前他打了这个东风31AG。打到这个夏威夷海域，那中国大陆也通报了美国，也通报了澳洲、澳大利亚，那也让大家知道，他这一次巨浪3的弹道飞弹试射，它是打到国际的公海，那他也有做通告。那换句话说，中国大陆在这一方面的这个秀肌肉、战力展示，他也会看到周边这个地缘战略环境的。这个军事活动，它也会做相应的提升。那个尤其现在这个美国跟日本有勇敢之盾的演习，那中国大陆也会做相应的回应。那我们来看稀土，稀土总共有17种，都是在那个蓝系下面。我们知道，按照这个原子序这个周期表来看的话，17种。但是我们来看那个一个金字旁那个铝，那个是做永久磁铁里面的一个成分，但是如果要从冷气机来做提炼啊，那含量非常的小。冷气的压缩器里面有一个这个强力磁铁永久磁铁，它里面的成分大概也只有50公克，大概很少50公克啊，50公克。现在我们拿一架飞机来看，做一架，我们比如说做个 F-35的这个逆中战机。它所要的稀土啊，当然还包括其他的，中共大概就要414公斤，那你要拆大概要有1万台的冷气机啊，才能够有这个方面的含量。我只是讲一架飞机而已，如果一艘军舰那就不得了啊！一艘军舰所使用的稀土的含量，当然各个层面，包含它的雷达系统、通信装备、火控系统，也包括其他的它的这个。发动机强力发动机，那这个加起来，它总共需要的稀土是2300公斤，也就2.3公吨。那可能要拆多少冷气机啊？可能拆好几万台。那如果是拆，大概要5万台的冷气机啊，才能提炼出一点点，可以提供做一艘军舰的稀土的成分。所以我倒认为它这一方面还是要做源头解决，拆冷气机，我认为不是办法。好，那美国现在是怎么看待与中国的关系呢？请教方安格律师。川普到目前为止，尤其是他从北京回美国之后，他态度没有到目前为止没有变嘛。他一直说，习近平的好话，一直赞扬他。另外一直希望会有贸易方面，中国会答应大购买，不管是农产品或波音飞机。所以川普他基本的想法没有改变，而且他前天啊，在美国国庆日演讲的时候，还有最近在不同的场所一直提到工厂主义，但是他没有特别针对习近平或中国批评啊，他可能是看国内的政地啊，因为最近有越来越多民主党的比较左的或非常左派的这些政治人物在初选胜出啊。然后他们一直主张什么 democratic socialism，然后所以川普就是为了国内选战，就一直讲对方民主党是工厂主义。但是他提这件事情的时候，他没有说中国是工厂主义，他没有，他真的是没有。
美国国会议员会啊，有共和党籍的国会议员会讲中国 communist country、communist China， 一直讲 Red China 等等。但是川普最近也是没有，所以到目前为止，他对中国的态度好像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那以后会不会有变化？那我真的觉得主要是要看贸易方面的议题，中国到底会不会满足川普的购买的意愿，他的这个 demand， 这个目前其实是一个好大的问号。那有关这个最近这个军演啊，这个勇敢之盾，那至少可以说美国该派的资源单位等等，也没有缺席，这方面是没有让日本失望，连一个航母也派去参加了。虽然美国还是在伊朗、中东那边有部署很多军事相关资源、人数等等啊，但是至少这次军演，美国也是可以说是 100% 是出席了啊。川普也没有说因为怎么样日本国防投资不够或怎么样，我不希望派那么多资源来参加这次军演。但是我觉得问题来了，问题是好。提早安排的军演，美国还是有参加，川普没有喊卡等等。但是临时的事件，比如说中国突然在西太平洋有威胁，日本的动手的时候，川普会不会答应？那我们突然也有隐隐的动手，会不会有？这个我真的觉得是值得观察，或者因为中美关系他不愿意哦。所以现在看起来美国。也不是说不愿意为日本啦，因为他自己也有一点自顾不暇了。那前几天呢，刚好就是美国的国庆日，而且是250周年哦。但是呢，是一点都不太平，四处都传出了意外，包括什么呢？包括了纽约国庆日活动意外频传，烟火秀进行到一半，结果这个是知名的地标布鲁克林大桥，竟然是冒出了火花与浓烟。还好啊，这个火势是迅速扑灭了。没有造成伤亡那另外来看到同一天布鲁克林科尼岛也传出了枪击案至少有8人中枪包括了4名孩童，其中1名女子呢，她是伤势危急的所以真的是一个不太平的。国庆日，那现在也有民调去问美国人说，你还相不相信美国梦呢？结果呢，这个民调公布出来了，大概只有50% 的民众呢，已经不再抱持这样的想法了。什么是美国梦？就是我只要努力工作就会成功的想法现在他们都不这么认为了，而且更多的民众是同意什么？说美国正面临失去重要民主权利和自由的危机只有29%的民众相信美国还有民主权利的。虽然美国的民众不太相信美国梦，但是他们的总统还是非常的有美国霸权的。来看到呢，世界杯，川普竟然是一通电话就改变了世界杯吗？因为呢，这个川普在美国前锋巴洛根在世界杯红牌遭到禁赛之后，就打电话给 FIFA 主席叫他要重新检讨判决。结果 FIFA 随后竟然就罕见的撤销禁赛，让巴洛根得以出战16强对比利时之战。这个是自1962年以来世界杯首见红牌禁赛遭到推翻的案例。所以外界就质疑啦，这根本就是政治介入足球治理嘛。导致呢比利时足协也是强烈的反弹。但是说到了主场优势墨西哥更是狠呐。来看到呢，因为这个墨西哥要对英格兰，那英格兰在凌晨2点，国家队他下榻饭店的周围，竟然是被墨西哥的主场球迷用烟火轰炸，还有噪音去干扰甚至他们还用了一个很特殊的什么欢迎仪式就是呢，英格兰队大巴抵达阿兹特克球场的时候，遭到了泡沫给喷洒说这个是非常欢迎你们啦那英格兰有因此而战败吗？我们来看到呢，他今天在这个海拔2240公尺的阿兹特克球场的体育场以3-2淘汰了墨西哥这代表什么代表墨西哥保持56年在主场出赛世界杯
比赛不败的记录呢，被英格兰给终结了。好，从1970年墨西哥世界杯，还有1986年墨西哥世界杯，再到今年呢，都没有球队能够在世界杯正式赛场攻下这座球场哦。所以呢，你们的主场干扰啊，英格兰是不受影响，顺利拿下的。好，另外这次的世足惊奇呢，还有挪威哦，就是因为哈兰德啦，所以呢，现在中国的球迷、中国的粉丝都非常的关注挪威。来看到这个微博热搜，前几名全部都是在讲世足，都是在讲挪威。好，那挪威呢，也真的是打败了巴西。来看到呢，这个哈兰德啊，他在下半场呢是独进了2球，本届累踢进了7球哦，这个记录呢也是非常的好。那尽管内马尔他伤停补时踢进罚球，但是挪威还是以2-1淘汰了5届的冠军巴西。下半场甚至出现了夸张的一幕哦，就是比赛第68分钟，巴西190公分的主力中后卫加布里尔，他尝试要冲撞阻挡哈兰德，结果后者没受影响，成功传球。那他自己反而是反弹倒地，而且呢还被镜头捕捉到这哈兰德真的是非常可爱的一幕哦，就是呢这个在激烈这个比赛尾声啊，转播镜头捕捉到反差画面，一次激烈的碰撞之后呢，双方的球员呢随即扭打成一团，结果哈兰德人在哪里啊？他完全不甩冲突，独自走到巴西的球门面前，就拿起门将的水瓶大口的喝水哦，就被大家说了，这是什么偷水的名场面呐！好，那一样被大家记住的呢，还有这个维德角了。现在维德角呢，虽然是已经结束了世足赛，那也已经返国了，但是回家了之后啊，大家都来迎接他们，街头宛如是一个嘉年华。好，我们来看一下画面。好，这个维德角呢，他爆红了之后呢，也来看到啊，中国的球迷呢。Thank you for all of you to your support. Thank you, Char. 好，看到他呢回国了之后呢，万人簇拥，而且他同时也感谢中国。那现在呢也掀起了这个中国的旅游热，好多人竟然是想要特别到维德角走一走。机票的订单量比去年上涨了76%，而且酒店的订单量也比去年上涨了46%，甚至还传出呢维德角想要跟中国大陆的国足来踢一下友谊赛哦，但是呢这个。中国国足认为啊，没有必要进行这场计划啦。那就有中国网友说，你们是不是确战了呢？好，世足真的是非常的有趣啦。我们来请教亮哥。当然是确战了。不过维德角他那个3场踢和嘛啊，最后才输了1场啊，这是很难得的啦。不过我跟你讲啊，这次看来这个进入最后8强啊。大概只剩下阿根廷哦，是非欧洲队里面唯一拿过冠军的，其他的都是欧洲队，英格兰、法国、西班牙啊，因为德国跟荷兰早就挂了嘛啊。那另外一个就看美国了啊，美国现在要对比利时啊，现在不知道是吧？那目前的状况，如果是有如那个2014年的重现嘛，那一场也是美国对比利时。那比利时在延长赛打败美国啊，那这次有川普加持，不知道会不会不一样啊？再打电话给 FIFA。这基本上啊，我觉得也不是说川普扭转了 FIFA 啦，我觉得那个是一定还是有讨论的空间呐。FIFA 这个团体啊，因为我以前在体育界啊，它是很封闭的啦，他很自大，因为他最有钱嘛，他是全世界国际赛里面最有钱的组织啊，他还补贴各国的足球发展，你知道吗？台湾还领过他的钱呢，你就知道他多有钱了。所以我是觉得 FIFA 倒不会说因为你是川普就卖你面子了，我是觉得本来那个可能就还有讨论的空间了啊，我还是认为，不过这一次啊。这个很多爆冷门啊，那我是觉得，因为我还是比较喜欢南美洲的足球了，所以我对巴西被淘汰我是非常讶异，很震惊啊！竟然被挪威给干掉了而且是同一个人进球，对不对？你们太强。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中国队会帮挪威加油，这我就不太了解了啊。不过这个南美洲，巴西被淘汰了，巴拉圭也被淘汰了啊。那基本上乌拉圭就是被维德角给淘汰了，因为他踢和了啊。这个没有人会料到乌拉圭会跟维德角踢和了啊。那维德角还踢和了西班牙，对，这简直是匪夷所思啊！所以西班牙跟乌拉圭，坦白讲，这个本来有冠军相的队啊，就因为这个小国家，这个国家人口只有50几万，对啊，真的是所以坦白讲是奇迹啦。大黑马啦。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中马上回来。好，中国竟然掀起了维德角的旅游热潮，我们来请教张将军。这个中国大陆要跟这个维德角这个足球友谊赛啊，这个停止了，不要去这个跟维德角来一场那个足球赛。我认为这个决定是对的，因为维德角人口才54万人，但是他这一次挤入16强，然后淘汰回去变成英雄。那中国大陆14亿人口。中国大陆的这个足球啊，在全世界排名第91名，14亿人口如果去跟那个维德角踢个友谊赛，结果被这个维德角这54万人口，结果被大满贯，那面子往哪边摆？所以他认为应该是不是先练好，先挤进这个世界的排名往前面，最起码能够挤入前50名，因为中国大陆的足球在亚洲的排名。中国大陆在亚洲的排名第36名，你看，在亚洲排名是第13名，连前10名都没有在亚洲，所以中国大陆足球是非常弱。如果这个友谊赛这个一踢起来啊，结果被大满贯，那不是就丢脸了？我认为应该要好好的来练，因为这个全世界的这种运动。这个赛事啊，有棒球、高尔夫球什么，但是只有足球14年一次世界杯，篮球没有世界杯，就是说每4年一次，4年就是每两年隔一个世界杯的足球，2年之后又是奥运，所以这个我认为中国大陆在这方面要好好的练一练。那台湾呢？台湾在全世界的排名，这个足球是174名，那更后面了。在亚洲的排名是第36名，也是在亚洲排名就36名了。所以台湾在这一方面的足球啊，也是一个非常的我们讲的一个弱点弱盘，没有像棒球或者像篮球那么的能够在世界上公开赛啊能够挺进前面的排名。不过世足呢真的是非常的有趣，大家都在关注，尤其是这一届真的是爆出了非常多的惊奇。我们休息一下，广告之后继续谈。美国建国250周年，结果半数美国人不相信美国梦了吗？怎么回事？请教方律。的确，这个民调有这个结果了。那不管是因为经济因素或政治，因为美国政治非常这个激烈，这个保守派跟进步派的对立啊，这个也是影响到很多美国人，就是看整个政经的情况。但是至少。台湾总统，我听说他儿子还是有美国梦了，还住在美国，没有回来台湾工作，对不对？所以看起来你们台湾人还是对美国有美国梦，谢谢你们。靠我们来撑美国梦，做了蛮多的。美国人自己没有美国梦，但是台湾人很多美国梦。美国还是有了。但是我有看总统演讲他的 style 就是这样，即使是一个国庆日或其他重要节日。他的演讲内容还是非常政治化了，连批评前总统拜登，他还是一定有了，还是有了。对，所以他演讲很多人会认为是非常非常的政治化，这是不应该的。但是川普的风格就是这样，所以没办法。我还要不得不说一句话是，我觉得放烟火的音乐
很烂，真的很烂真的哦我真的觉得非常非常难听，而且很明显都是总统希望的。欢迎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黄富映晨。首先来为介绍这一节国际话题的来宾，第一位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以及国际政治观察家方恩格，大家好，还有前空军副司令张英挺将军。大家好。好，来看到啊，美国7月4号是国庆日，那川普就说了，说共产主义再现了，结果现在呢，真的中共中央开始配合了，竟然呢是在国庆日、美国独立日这一天，在央视发布了一段演训的影片哦。他声称啊，这个多型直升机梯次升空，向目标地域快速移动，而且呢，这个战机升空超远的画面背景呢，就是仿照我国总统府的朱日和基地。所以你说他是不是刻意的呢？好，那另外来看到啊，吴钊燮就非常的紧张啦，一直说什么整天供电都一直来。好，但是对此呢，张静就说了，说国安高层又再度来独白了哦，形同是在喊狼来了。他说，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舰艇在海上？是因为台风来了，然后军港在扩建，防护能力下降，所以啊，所有的舰艇都出港去防台了。那对此呢，我们的国安局长蔡明彥也证实啦，说确实啦。南海有部分的大陆船舰是在防台，没错，但也透露呢，目前解放军在西太平洋一共有4个舰艇编队正在活动当中。好，但你也不能说吴钊燮说蔡明彥他们这个大惊小怪啊，因为美国就是一直在这样子警告我们的啊。好，来看到《纽约时报》的报道，他怎么说的呢？他说啊，中国对台施加开展全线战线，派出船只前往台湾的东部海域巡逻，西太平洋航道的商船往来频繁。如果啊，北京当局试图要封锁或者是侵略台湾的话，此处就是一个关键战场。甚至他还说啊，如今的不同之处在于什么？他们巡逻密集，而且具有协调性，伴随着明确的政治意图。透过这些行动呢，他们深入太平洋，中国就像大蟒蛇一样，不断的勒紧台湾，试图要收紧控制。就连我们的国防部长顾立雄最近也罕见的承认了，说啊，大陆的军事力量不断的发展，国军所谓的预警时间正在持续缩短，所谓的黄金72小时已经不存在了，所以呢，我们必须要具备立即作战能力。专家也指出啦，说啊，这个黄金72小时不存在，就代表什么？解放军啊，在台海方面的战备巡查啊、绕岛巡航啊、常态部署啊，就是他们一旦接到命令，马上就可以投入作战。甚至央视还官宣了，说啊，四川舰已经安装了阻拦索了。解放军新一代的076型2栖攻击舰就是四川舰，继2024年12月27号下水，2025年11月完成首次试验，如今啊，甲板已经划线了，电毯已经就位了，拦阻索也已经安装了。那接下来它入列了之后呢，可以执行哪些重要的作战任务呢？军事专家就分析了，目前首要的任务呢，还是去执行立体登陆作战任务，也就是说呢，未来完全可以执行打击台独分裂势力，维护维护国家统一的一个作战任务。好，那我们台湾要怎么反击呢？我们是真的有在做事的哦，包括什么呢？我们新成立的海军滨海作战指挥部，7月1号正式编成了，这代表着军方啊强化以陆制海的方向也由于这个是军团级的单位，所以滨指部辖下呢，共掌管着3个海锋反舰飞弹大队，那负责雷达侦察的这个海洋搜侦指挥部等单位，其主力呢更是雄风系列反舰飞弹以及美制鱼叉飞弹，整体的战力还有飞弹的总数呢是非常的惊人的。好，而且他的指挥官是谁呢？就是国防部长顾立雄办公室的参谋主任简世渊亲自下来担任首任的
指挥官。好，那除了成立这个新的单位之外呢，我们现在台湾的军方呢，也要恢复军官学校毕业生的反共爱国教育课程。好，这其实之前已经中断多年了嘛，现在军方要恢复啊，就是希望能够应对大陆日益增加的军事压力，还有渗透风险。希望大家呢能够更加的有这个意识危机，然后更加的爱国，就不会有什么的被中共给渗透的问题。好，那另外我们来看到我们的徐国勇是在干什么呢？他虽然现在是民进党的党职啦，所以呢，他也特别到美国去宣传他们的执政成果，但是呢，他反过头来又再继续批在野党，说他们是恶意杯葛啊，迎合中国啊，还说呢，这个是中国全面升高法律战都是有这个国内的在野党再去配合的。但是呢，你跑去美国告洋状，现在川普有空去理你吗？因为川普自己也是面临了很多的问题呀。好，我们先来请教亮哥。他不是告洋状，他去民进党美东党部演讲。他没有见到官员，去跟党员述职啦。那就扯一下啦。这个中国大陆布建在台海周边的军舰、海警船越来越多，这是事实了因为最近我记得好像也是顾立雄讲的嘛，说随时都有6艘军舰在台湾的周边那7月4号就前天那个台湾东部海域，中国大陆那个秀山，就是那个海警的秀山编队。刚去轮替原来是叫岱山编队，所以你就可以看到，他海警编队一次大概6艘海警船，然后就到台湾的东部海域。那7月4号交接，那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他常驻他随时都在那里他把那个台湾东部海域当作自己的海域这个我们当然知道可是能做什么？我坦白讲连日本都不知道怎么办。日本现在在努力做他要做一个海巡舰，要做到3万吨可是很不幸2029年才能够交舰。所以从现在到2028，坦白讲，对中国大陆过来的海警船是10000吨级的带队了。那其中大概还有8000吨、7500吨、6000吨，最小的是3000吨那我们台湾现在最大的是4000吨，你怎么弄呢？所以我们往往看到，我们只能够干嘛？我们只能够去那边对峙了，广播喊话要求离开了，然后就监视动向，然后大概等了2个小时之后就目送离开几乎都是这样已经很久了，所以也不要说驱离了，这样没有能力驱离嘛，连日本都没有能力驱离，这个就是我们感到尴尬的地方。所以吴钊燮因为那个海南岛台风嘛，所以大陆一大堆军舰都跑出来了，自保嘛。结果吴钊燮就留个言说：哇，一拉开110艘军舰跟海警船你看看吴钊燮这样讲也没什么不对啦，可是这个是负责东海、台海跟南海啦，不是都针对台湾啦可是我跟你讲，也是蛮多的啦。你看他那张图嘛，都是红点那这个就是我们所面对的现状就是大陆在海军海警相对于台湾的极大的优势了。那我们这边几乎都只能做口头谴责目前比较实际的，就是要建立那个反舰部队嘛，那大概就是要有一些反舰导弹可是坦白说，这个如果再加上空中，如果是海空的联合作战所以我必须讲大白话台湾是落后一大截了这个牵涉到你那个空对海、空对空的飞弹能够射多远，这个都蛮现实的啦。那有没有超高音速导弹？你基本都没有嘛。那美国也不卖我们好一点的
哦，比如说，看向方恩格我又不是负责，为什么看向考我美国？人，比如说战斧导弹，它就不卖台湾啊。对啊，战斧导弹可以射1600公里嘛，很多啦。反正我只是说啊，顾立雄紧张是非常合理的。对啊，他说，这个对方的要求就是可以立即进入作战状态，所以坦白讲，台湾也必须跟上嘛。我们没有备战时间啊，你只能够来之即战啊，不然怎么办啊？所以我觉得顾立雄压力一定非常大啦，因为他是国防部长嘛，啊，那赖清德就是每天在各地在讲要团结啊，要这个不能够被渗透啊，等等啊。我讲白了啊，你那个外交部长的主任何仁杰，2审可以变成无罪，你这样还要叫大家去不要被渗透，本身就一个大笑话。对，所以这个反共爱国教育应该先从自己来不是吧？学因为起啊。共谍那么多就发生在你民进党内部，结果你1审到2审全部减刑呢。何仁杰变成无罪，从8年2个月变成无罪啊。连我们的高检都看不下去，我们高检听说要上诉了，我就再看看嘛。所以这叫做有反制中国的野心吗？好，我们来请教张燕庭将军。中国大陆这些军舰呢，在台海周边这样的这个常态的战备警巡，如果久的话，因为国安高层拿不出办法，因为就看他们只能目迎目送，好像也没有办法。那这样子的话，就是这个战略预警的空间跟战略预警的时间就变成短。对，空间时间变短了，哪一天刚好，我认为他实施斩首战了，因为中共也知道擒贼先擒王，这王一抓到之后啊。这个挟天子以令诸侯，那就大家就这个非常的快，首战决胜。因为中国大陆的作战的战法是首战决，就是快打速决。然后现在它的071、072还有075的2栖作战舰，都已经在海上服役了，也在这个台湾周边的海域来做活动。哪一天他认为时机成熟了，由严转战，那就是讲了，那擒贼先擒王。这下子，我认为会猝不及防，有这方面的可能，因为绝对这个国安大事不能掉以轻心。那现在呢，我们这个国安高层一直战略退却，中共的蟒蛇战略越夹越紧，那我们好像拿不出办法，只有退却就没有了预警的空间了。预警的空间是非常重要。那现在拱手让人，那个没有。就是也不能讲毫无作为，就是只能一筹莫展，这个问题就大了。国安高层到现在想不出因应的策略，那为什么想不出因应策略呢？那那国安高层所谓为何？他们的功能是怎么样？又有什么解决问题的方法？好像没有办法。现在看起来好像就是没有办法。那这个怎么办？另外一个，我们看他的075两就把这个拦阻索装上去哦。这个将来无人机的起飞，无人机也可以落在075两栖作战舰上面，变成无人机更广泛运用，不是只有起飞，它还可以回收。另外一个还可以做这个辽宁舰、山东舰、福建舰的备用，我们讲备用这个可以我们讲的备降场，因为将来这个军舰。有时候上面会有一些状况，那怎么办呢？我就这一个落地的这拦阻索啊，你这拦阻索上面如果有飞安的状况或者跑道关闭，那这时候怎么办？075拦阻站上面有拦截索，它虽然没有办法滑跳起飞，但是它可以紧急落舰。这个在军事用途上面多了备用跑道，多了备用计划，多了一个备用方案，那就不一样了。那个这个歼15，它上面。或者将来的歼35，它就可以经过拦阻索，可以成功的停在075两栖作战舰上面。那现在来看，就是这个反共爱国教育这2个礼拜把名称改回来，这个已经行之有年了。那国安高层也搞不清楚这个名称改来改去，这个任何名称有它的任务考量，有它的传统，有它的承袭。不要随便去改，反共爱国教育已经这个几十年都是这个样子，
那你把它改掉，现在觉得好像原来是对的哦，那你何必要摆走这一招呢？你摆走这一招，浪费了多少的资源？你要知道，有的时候改个名称哦，番号一改哦，那花了好多的钱，好大的银子哎，结果还是认为原来的最好，那何必走这一招呢？浪费了好多的这个精力、财力、人力、时间。好，所以面对这个中国的巨蟒，我们台湾真的有出逃或者是反制的机会吗？我们来请教方格律师。两位专家可能是不知道，网络已经说得很清楚，有一个解决的方案。因为你们都说台湾是没有办法，但是最近在X 平台有很多所谓的抗中保台的账号，因为他们都是用 AI 抓很多资料，然后翻成英文。那上礼拜有一个账号说， U.S. 7th Fleet patrols Taiwan's waters， 就是美国的第7舰队是经常在台湾的海域巡逻。真的有记事吗？根本是没有。这个是 AI 产生的，就对了，AI 的幻想。偶尔是经过而已，路过了，也可以这样讲了。对，所以其实解决这个问题是很难，但是我不得不说，刚刚郭正亮有提到，台湾只有广播这个方式处理中国军舰，但是台湾也是最近是采用另外一个方法，除了请对方离开之外，也会给他们一个 lecture， 就有点像上课一样，我们民主，你们没有民主，你们会去给民主。那其实我从外国人的角度来看，我觉得这个不是给大陆听，也根本不是给大陆海军船员听了，他们根本不在乎了，他们是知性人物而已，政治是不管他们的事情，也不是我认为不是给台湾国内听了，不是给台湾国内，那应该是给国外吧。因为你这样做了，你会有一些外媒的新闻说，台湾海巡署有警告对方，你们没有民主，你们会去给民主了，那就会有国际新闻会报，或一些外国的政治人物会觉得台湾非常勇敢，面对中共的时候，还会直接说你们会去在乎你们人民，给他们民主等等，那这个真的是你们所谓的出口转内销的动作，真的。但是真的有国外媒体报吗？有了，最近有因为台湾国安人士最喜欢通过的媒体平台是 Reuters， 那上礼拜也有请 Reuters 上一个海巡船，又是做一个独家，然后访问那些海巡人员啊，所以其实的确是有这个会有这个效果，的确是。路透社跟国安单位好得很啊，真的是有这个效果。但是还有一件事情啊，就是有点像我刚刚讲的，就是吴钊燮他在 X 平台公布这个大陆军舰的动态的时候，他说是一个 bully， 然后他们有这么多花钱，就是这么多钱可以花在军方，没有顾好人民。这个也一样，这个不是给台湾国内看，的确是给国外或外媒看，然后他们就会写新闻。但是重点来了。川普不在乎这些事情，川普说习近平有多好，川普也没有说要给中国大陆民主，所以台湾公安会秘书长讲这件事情，美国总统不会理你。没错，因为他要说这个中国大陆花很多军费没有花在人民身上，这个可能台湾自己人民也听了心有戚戚焉啦。